Hello， 我是弟妹。看到这个场景就知道弟妹在家。那今天开头为什么在家里开头呢？因为其实我今天这支影片是一个神秘的特别企划，我要来做一件不能让哥哥知道的事情。那我们都知道，其实哥哥呢，他喜欢一种头，就是阿弟头。阿弟头是什么呢？就是他喜欢把他的刘海就是这样齐齐的放在前面，然后短短的，就有点像呆瓜头。所以呢，它的造型一直以来都是依照那个标准来去剪头发的。但是身为妹妹，知道有些时候会想要看一些比较不一样的造型，像是一些韩国欧巴，他们就哇，就你知道那些韩国欧巴的造型看起来就非常的马西索哟，非常的好吃啊，不是，非常的马西索哟，是很帅。所以呢，我也想要把哥哥，看能不能够打造成那样，像是前一阵子很红的我们的孔刘爸，有没有啊？暖男形象就出来了。然后还有谁呢？或者是最近在那个《金秘书》里面的我们的不会讲你。好帅！天哪，哥哥可以变成那样吗？拜托哦，天哪，我很期待，就是这个计划，我们可以把哥哥打造成如此帅气又暖的韩国欧巴。好，所以我就想到呢，因为我们兄妹俩一直都是去同一家理发店，就是做头发、弄头发、剪头发什么的，所以呢，我们跟那边的设计师非常的熟。我就找了一天密他说，我想要暗地里整哥哥啊，不是，帮哥哥改造，然后就跟我说最近哥哥刚好有预约要去剪短头发，我想说哦，这个是完美的 timing， 我们就一起去。但是他不知道的是，我已经跟设计师串通好，要帮他烫头发、染头发，改造成韩国欧巴。好，但是在我们出发前呢，我要先讲，自从发了整理房间第三集之后，每一次发影片或是任何的照片，大家都非常的好奇弟妹桌子现况到底是如何。那我就不用说太多了，大家自己看一下好不好？其实我是维持的非常干净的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。有没有？是不是就是一个桌子的样子？然后上面这边啊，好可爱啊！哦，倒了，捡起来。啊！好，那我们就赶快期待一下哥哥的大改造时间。在拍摄？对啊。要拍什么？我想说，就是因为我们要去弄头发，所以我想说是拍一个日常的 vlog， 记录一下。OK， 你不是才刚弄过吗？话说没有啊，就是要护发啊，这就是要一直护啊，就要一直回去弄。OK。Hi Ali，Hi，Hi。OK。Hi。是我们的设计师，他叫 Water。好，那我就坐这，然后哥哥就坐那。你看，头发走那么长，我还没弄。对，那头发好久了，嗯，烦。怎么了？就跟平常一样，就是剪短，然后就是阿鼻头这样。哎，你这个全程要拍啊？对啊，我想说就都拍啊，到时候再把看要剪什么 ，OK， 再剪进去。我上次来好像是一个多月前，就是有太长。有点长了，所以待会就是很长啊，来这个要剪头发，盖到眉毛这里。对啊，真的，该剪了，最近太忙了。你就做护发了吧？对对，把头发。嗯，因为上次就是想说才刚弄过嘛，对啊。对啊，我觉得就稍微护一下就好。好，没问题。那等一下我们再请其他程序来做。好 ，OK， 好，稍等一下。阿北。喝茶，喝茶，不仅喝茶。阿北喝茶。所以我今天就是基本上就是一个剪短嘛，招牌的阿弟头，因为现在都快长了。好。我嘞就是。等一下，开始护发，这样好近哦。哎，好了，对。不 care 了啦，拜托。有没有？不错。可以啊，刘海感觉啊。有啊。
是义乌。那等一下我们就进下一个步骤吧。什么下一个步骤？烫头发。啊，你今天要烫？对啊。今天要烫头发。要烫头发？为什么？对对对，因为觉得还是要补一下比较好。补一下？是哦。因为有点不够蓬。哦。招牌不能不见。哦 ，OK。所以是发根嘛？对，跟之前一样，哦，发烫稍微微风的感觉。OK， 好。好的。我的部分今天护发的部分结束了，你看这个，哇，嘿，发质变超好，我当时发质超差的，但是。现在很顺，哦，喜欢哦，而且你看这个颜色还在，不知道你们看不看得到，就是它的紫色，其实还在。哥哥那边的状况是，他要准备用那个加热器。那我们就等他烫完头发。有点卷，我们平常会烫这么卷吗？没有那么卷，今天稍微卷一点。哦，对，但没关系，我们先进入下一个阶段。还有下一个阶段？对，什么？要做染发的动作。我们今天要染发。没错。Surprise！ 没错，我们今天呢？就是有个特别计划，也就是要把哥哥变成韩国欧巴，好吧？我们的阿弟这个暖男的这个形象一直都存在于镜头前面。原来今天影片计划是这个吗？对，就是想要把你打造、改造一下，变成韩国的暖男欧巴，有没有？那你今天要拿这个拍染头发？对，你确定？因为你知道吗？现在就是韩国很流行这种卷卷的发型，然后你也很适合，因为你很像谁，你知道吗？很像孔刘。哦、好不好？像那个鬼怪的有，我知道。然后你再稍微把头发染浅一点。Oh. 然后你知道为什么一定要染头发吗？为什么？因为白头发实在太多了，好不好？真的，真的。哥哥也是老了，好不好？我每次没有，我时不时就看着他的头发，就白头发，然后要帮他拔，就想说就是干脆染一下， oh. 他就整个就焕然一新。确定要染头发？我几百年没染头发了。没关系，我觉得就是试试看，会变年轻。然后你要相信 Water， 不要担心啊。嗯。还有，所以我们的孔刘，我们孔刘现在要做一个头皮隔离啦。然后等一下就染头发，好不好？有哪一个妹妹会设计帮哥哥改造？是不是？说说看。没有，你下次先跟我讲。先跟你讲是不是？放大你的，放最大，放超大，应该会很好看啦。真的超好。对啊。韩系欧巴发型完成。哦，有哎，颜色有出来，我额头见人了。不会是暖男，不会是暖男。我觉得现在应该旁边要 P 一个孔刘的脸。好，不要好了，不要算了算了。我很久没有尝试新的发型，加上很久没有染头发。没错。哦，整个360度。那我们是不是要做一个展示啊？好啊。那我现在穿 T 恤。没关系。哦。还是。我知道。哎，你想要干什么？换一下，拍个照哎。OK， 拍个照。我被截掉了，真的太好笑，把设计师衣服抢来，什么？第一次做这种事，太好笑了，看这个画面，太 Q 了，哇，我绝对不能站这里。好，我们现在来个韩系欧巴改裙秀 ，Check it out。欧巴看书哦，欧巴摸嘴唇，欧巴，你不要旁白。不好意思，让我偷偷试试。不好意思，你搅坏气氛。好的，那我们今天这支影片。
天就到这边结束了。今天的哥哥欧巴大改造是成功，成功，好不好？你看他变得怎么样？好，对，所以呢，这次也特别感谢。你好，所以我这次呢很感谢，就是 Water 以及就是他的工作团队帮我们完成就是改造哥哥的这个计划。那如果大家有兴趣想要来做造型的话，我会把店的地址放在更多资讯里面哦。那我们就下次见喽，拜拜。拜拜。口令要韩文呢？哦，안녕。안녕。再开哟。再开哟。哦，裸男啊？不是，不是裸男。那如果摆个 pose 这么帅在这边，破坏气氛。孔刘不能穿吊嘎吗？对，孔刘好像没有在穿吊嘎。